现在早上6:25，哇，昨晚在车上过了一晚，太冷了。大家好，我是阿树。小梁山的彝族婚礼通常举办3天，前面2天分为第1、第2集已播出。本集内容为这场婚礼的第3天，我记录了新娘在送亲团的陪同下前往20公里外新郎家的故事。拖拖你们，哎，爸爸子啊，好的，俺这里的做人，这样话说的啊。我是不是？我们是不是？
小伴娘，我来。今天早上走不下来吗？我也是合适的嘛，我俩。8:37来到新郎家。今天化妆的这么好看？没有，我就是素颜。多谢一下，不知道。我拿着。
这些全部都要吃。俺们的成都，俺们就是一个十块钱的。我的，你回来。是不是掉干了心？是不是？进门之前呢，也要换鞋、换裙子。快点让哪个人来？这里不够。是的，下一个，因为他长得好好看呀。我姐姐吧。这个竹子拆了，我摄影师才能进去。大哥，请问这个是什么钱呢？这个是送亲的钱。啊？送亲的钱。我天呀！
那太不人了，这人，你太不人了，太不人了，开始了，谁会做姑娘的呗？你什么油汤的？你们不是的嘞，什么是什么菜？咱们都搞是什么样的？今天我说你不嫌少，那我你不吃了？好，不要了，我先跪下来。不是，不是，那么子，你笑一下嘛，不要害羞嘛，哎呀。这年纪第一次吃荤的哦，第一次。家里这边婚跟谁说话？啊，我一块不能吃的是昨天。俺吃你的了。啊，为什么的？是吗？你吗？真吃你这一面吃你明明说过了，你娘吃你们。哈哈哈哈哈哈！怎么不吃了？刚才想想，我们想过的想想，给我想。有劲吧？老师在了。十几口老师在了。啊！什么不能吃哈？我吃的这眼睛都我的。看嘛。地拉拉，这地方不吃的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吃过。好吃猪羊，我都没准备好。哎，我俺家姑娘，你们都是什么人？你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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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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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整套下来啊，整套下来就一万米。再见啊！现在是男方新郎要回门。
新娘，恭喜啊！啊，百年好合啊！如果说这一场彝族婚礼是简单的，那么阿树过几天参加的另一场彝族婚礼则是富裕家庭的彝族婚礼，和今天的相比则是另外一番截然不同的情景，敬请期待。如果你觉得这一期视频拍得不错，请记得帮我点赞留言订阅我的频道，感谢收看，我们下期见。